吸尘器拐卖小孩啦！兔兔宝宝打雷啦，雷雷啦，宝宝打兔兔打宝宝，雷雷啦，宝宝兔兔打雷啦，兔兔宝宝打雷啦，雷雷啦，宝打兔兔打宝宝，雷雷啦。有款游戏越打越年轻，就是手机和平精英。这里没有人叫你老弟，因为都叫你小学生。我想问问你有什么实力，他能顶你一辈子 ID？你说你就是野猪锋利，却没有那双小眼睛。那也不是叫来到新机房，送起小冒烟我小姑娘，玩标题党，狂就是狂，连起麦来像条饿狼。宝宝，刚刚兔兔又打雷啦，你能给我点个外卖吃吗？老张家下来搞核酸，叮咚机，大个叫，二三分金，一团爱一团，叮咚机，大个叫，爱手机，毒气听他的。Everybody make it drop.